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感受过，在泰国住别墅，晚上或中午回到家，上到2楼就像进了桑拿房一样，要赶紧打开空调，连放在桌子上的化妆品摸上去都是有温度的。然后隔音效果也很差，公寓更是连隔壁邻居晚上低声说话的声音都能听得见。这么热的天气，隔热和隔音效果差，我觉得应该是泰国别墅最大的缺点了。所以我们在建的别墅封顶之前来拍一下，实名羡慕下喷了 PU 泡沫隔热的屋顶，不但隔热效果好，还能防漏雨。现在是大概中午12点，上到2楼来也是凉凉的，很舒服，都想把自己别墅的屋顶掀开喷一层隔热泡沫了，只不过操作难度太大，破坏性也太大，还是羡慕羡慕就算了。清迈的别墅对屋顶隔热的处理几乎都是用隔热膜，隔热膜受热时间长了会变黑，隔热效果变差。看到我这么羡慕，我们监工说，如果我真想操作的话，可以掀开屋顶，在里面再放一层什么棉还是什么棉布还是什么布的一种材料，等我去研究研究。这个房子这么凉快，除了屋顶隔热做得好以外，还有双墙体的原因。双墙体也是起到了很好的隔热效果，同时也能隔音。因为双墙体的中间有空隙，外面的热空气要进来，里面的冷空气要出去，冷空气跟热空气就在缝隙处相遇，把一部分热空气隔到外面，进来到房间里面的热空气就减少了。而且要选这种轻砖，隔音和隔热效果都比红砖更好，但是缺点是没有红砖坚硬。因此呢，像卫生间这种会挂到洗脸盆这类比较重的东西，或者要凿到水管的洞的墙面，就要搭配红砖墙了。双墙体的隔热，屋顶又喷隔热泡沫处理，这样的操作当然就增加了费用，所以很多的开发商，应该说目前清迈的别墅区里面啊，我还没有发现有做了这样操作的。包括一些高端的小区别墅，中午太阳暴晒后上到2楼也都是热气滚滚的。如果你在清迈自建别墅或者买别墅，会不会想要解决清迈别墅隔热隔音效果差的缺点呢？我是很想解决，只是一切都来不及了。还是去研究研究我们监工跟我讲的放一层什么隔热的材料吧。他说隔热膜时间长了，打开来看，里面都会变黑，然后像老鼠屎一样的粘在上面。有一个实战经验丰富的监工是多么的重要。我们的监工还是建筑师，会画图，监理过很多大型的公寓和别墅，所以他能在盖房之前从图纸上预见一些盖房过程中会发生的问题，在盖房的过程中他也能及时发现问题，解决问题。图纸毕竟是图纸，再怎么完善，在施工的过程中也会有一些细节需要及时做出正确的处理。